国内当红女星都爱双肩包，有时候穿的时髦真的需要一件看似不走心但又非常抢镜的单品来点睛。当你费尽心机穿戴整齐打扮时髦准备出街的时候，双肩包绝对是最佳扮酷单品。古力娜扎现身杭州萧山机场，当天娜扎身穿一袭白色短裙，墨镜遮面，潮人造型相当时髦。娜扎绝对是双肩包的忠实用户者，出远门就会背上超实用的双肩包。这只熊猫造型的双肩包配合着娜扎青春气息十足的气质，仿佛是高中少女般清新。陈妍希身穿黑色印花吊带连衣裙现身某会场，小笼包陈妍希嘟着嘴，露出标志性的包子脸，一路和助理嬉笑聊天，似乎聊得过头走错方向，再拽着助理走回头路显得十分尴尬。但是背着双肩包的她简直就是那些年里的沈佳宜呀。辣妈刘云穿着破洞牛仔裤，上搭格纹学院风衬衫，背着红色双肩包独自一人现身机场，自己推着行李箱的她墨镜遮脸，见狗仔偷拍直视镜头，面无表情很淡定。张雨绮抵达上海虹桥机场，她头戴帽子面遮墨镜，背着双肩背包，一身潮装傍身，随助理前往机场大厅。一路上她塞着耳机便低头族紧盯手机，其实张雨绮这身装扮感觉非常少女，可能是和身上背着的双肩包有着直接的关系。还有他们也超爱背双肩包旅行，唐嫣、王菲、张靓颖、周迅。国内当红女星都爱双肩包，有时候穿的时髦真的需要一件看似不走心但又非常抢镜的单品来点睛。当你费尽心机穿戴整齐打扮时髦准备出街的时候，双肩包绝对是最佳扮酷单品。古力娜扎现身杭州萧山机场，当天娜扎身穿一袭白色短裙，墨镜遮面，潮人造型相当时髦。娜扎绝对是双肩包的忠实用户者，出远门就会背上超实用的双肩包。这只熊猫造型的双肩包配合着娜扎青春气息十足的气质，仿佛是高中少女般清新。陈妍希身穿黑色印花吊带连衣裙现身某会场，小笼包陈妍希嘟着嘴，露出标志性的包子脸，一路和助理嬉笑聊天，似乎聊得过头走错方向，再拽着助理走回头路显得十分尴尬。但是背着双肩包的她简直就是那些年里的沈佳宜呀。辣妈刘云穿着破洞牛仔裤，上搭格纹学院风衬衫，背着红色双肩包独自一人现身机场，自己推着行李箱的她墨镜遮脸，见狗仔偷拍直视镜头，面无表情很淡定。张雨绮抵达上海虹桥机场，她头戴帽子面遮墨镜，背着双肩背包，一身潮装傍身，随助理前往机场大厅。一路上她塞着耳机便低头族紧盯手机，其实张雨绮这身装扮感觉非常少女，可能是和身上背着的双肩包有着直接的关系。还有他们也超爱背双肩包旅行，唐嫣、王菲、张靓颖、周迅。